今天来看一个严重发霉的尼康1870镜头，大学实验室的镜头，环境和技术好，养得非常茂盛，前面满满的，内层镜片也是多层有霉，看得密集恐惧症都要犯了。不行，赶紧清理一下。首先拆下后卡口，再拿下后镜头，断开排线，取下主板，拆下支架。镜头开始我们测试了下，对焦有时来回拉风箱比较难对上，拆开一起检查一下对焦马达组，马达组已经老化掉渣渣了，一会儿修复试试。再拆下对焦和变焦筒，开始搞内镜头，将前后镜筒分离，先处理一下前镜片，看着实在是难受。然后处理后镜组，拆下后镜片，可以看到各个镜片上的霉斑，依次清理干净。都清理完成，对准位置将镜头装回。装好看一下效果，内部干净通透。研究了好久，马达组没有修复成功，换件的话成本赶上换个镜头了，不合适。对焦还是会抽动，没什么好办法，把镜头外观清理干净。没能彻底救活它，心有不甘，也非常遗憾。